是为偶像剧《爱就宅在一起》而演唱的插曲，叫《一个人就好》。现在呢，正是宅男宅女疯狂扮演的季节啊！或许这首歌就能够唱出一个人足不出户的小感觉来吧。来自刘力扬的《不要鸭蛋》Number Two。Infinity G37 Auto Westway Infinity 或浏览 Auto Westway Infinity.ca。优惠截止日期四月。